鹏鹏，张鹏鹏！你是喜欢温润如玉、成熟稳重，还是喜欢浪漫洒脱、年少英俊的？其实喜欢什么样的人呢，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那个人是谁。不喝老酒，谁更讨女人的欢心？你终究还是选错了。跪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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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靠近你的体温，我心跳都活泼。待到你睡熟，把这条河狗收编了。是。如果你梦里面，别跟着我，你们去那边搜，我往那边搜。是。我现在已经是你的太子妃了。张鹏鹏，你的命是我的，你不准死，我不准你死。让你的眼波再次泛起漩涡，让我太无可奈何，让我。这里总算是安全了。哎，醒醒！哎呀，醒醒！哎，不会是让老子做人工呼吸吧？不行，我得看看他是不是装的。傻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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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有美女穿比基尼！下班了，下班了！哎，原来是真晕了。看在你救过老子的份上，老子的基友初吻献给你了。亲就亲嘛，伸什么舌头啊？迷迷糊糊之中，好像感觉嘴里有什么异物。我看咱们俩这个样子，怕是不能继续走了，得找个隐蔽点的地方。我们找个山林吧，先缓一缓，恢复元气了再想办法。啊，好。走，慢点啊！刚才是谁说水性好的？刚才在水里，手臂突然使不上力气了。谢谢你。我不忍心看你受伤。一瞬间，风吹过胸口，才发现你不在我怀中。以前你总会紧紧抱住我，笑着说，暖得像是喝了酒。
念只是句形容，我懂。疼吗？只有听过的人才心动，以后你会握着谁的手不放松？回忆的钟摇摆着我的伤痛，以前的以后，时间裂出一道缺口，让思念自由凝视你的举动，再也没有人像我把温柔写在了眼中，望着你成一首反复的情歌，以前的以后，时间缝合一道伤口，2秒针停留在爱着的时候，再不去计算太多，虚构出我们的时空，一切留在美好的那个步骤，爱是我的被动。鹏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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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快醒醒啊！你不是号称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吗？你如果就这么死了，后宫的那些宫女们也都别活了。鹏鹏，危险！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鹏鹏，齐胜不仅设计害我，遇刺时他也冷眼旁观，九王却舍命救我。由此看来，九王才更值得信任。要是能逃过这一劫，九王的提议倒是可以考虑。关键是他要先醒过来呀！兄弟，你快醒醒啊！不管你是出于什么原因救我，但是今天你为兄弟我两肋插刀，这让我很感动。你要是能挺过这一次，今后我没准就和你穿一条裤子了。坏了，该换布条了。你醒了？你傻笑什么呢？不会是烧傻了吧？哎，还记得我是谁吗？真不记得了？我是你哥，啊！以后在外面见到我，管我叫大哥，记住了吗？鹏鹏，我确实不认识你了，你所做的一切都让我感到意外。原来没傻呀！啊，不过你做的这一切，也确实在我意料之外。来，慢点。依我所见，你已经成了齐胜欲罢不能的人，得不到便要毁掉。想必来江北之前，我一直对你过于关切，忽略了齐胜安插的眼线，而他早已对我们之间的往来了如指掌，定是他被惹怒了，才对你我起了杀心。这么说来，是本王忽略了自己的言行，害了你。这也怪不得你。在我看来，你我也只是泛泛的君子之交。是齐胜他想多了。若是能逃过此劫，回去后定要谨言慎行。没错。这次你我也算是生死之交了。
说句推心置腹的话，争皇位的事儿，路途艰辛，任重道远。齐胜这个人性情冷漠，心机叵测，不是一般人斗得过的。你有没有想，以后不要再争了？你我不争便能平安了吗？是他一步一步把我逼到今天的。争，或许还有一线希望；不争，就只能等死。你和我这一点倒是挺像的，我也常有那种朝不保夕的感觉。一天自己的命运掌握在别人手中，就一天觉得不稳定。这次我们能不能活着回去，还说不定呢。你大可不必如此忧虑。齐胜向来行事周全，顾全大局。他这次的计谋被我们化解了，便不会硬安一个罪名来杀我们。他要再想杀我们，也要从头谋划了。看来你倒是很了解他。不过既然你我都知道了，我们还能活很长一段时间，现在就更不能饿着了。我去找点饭来，顺便打点水，啊。去河里抓条鱼，回来做个烤全鱼。哇，好大一条鱼啊！来，啊，醒醒！来，起来！你衣服呢？靠！都要杀了我，还管我穿没穿衣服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也是为了躲避刺客，才落入水中的。那这么说，是刺客赢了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关心这个？那当然了，就好像看电视剧不让我知道大结局，看足球比赛不告诉我几比几一样。是我们赢了。那你还弄得如此狼狈，你的那些侍卫们看着你就像看天线宝宝一样。我没想到下游水流湍急，又撞上了礁石，胳膊动弹不得，便飘到了这里。知道疼啊？你撞一个试试。该不会是脱臼了吧？我去给你找个树枝捆一捆啊。等着。哎，你站住！